有没有见过那种老年拉布拉多散步走着走着的时候突然间喘不上气来，站在那边不动，张大嘴用力的呼吸，声音又粗又响。很多人看到这个场面，第一个反应可能是中暑了，或者以为是心脏病。但其实有一种麻烦专盯老年大型犬，尤其是拉布拉多，它的名字是我之前听都没听过的，猴麻痹。今天这一篇我想跟大家聊聊所谓的猴麻痹到底是怎么回事。如果你家的狗正在慢慢的变老，特别是大型犬，这篇你真的要听。先说猴麻痹是什么。喉咙里面有2片声带，呼吸的时候它们应该往外打开的，让空气顺畅通过。猴麻痹就是这2片声带瘫了，本来应该完全敞开的通道，现在变成了一条缝。你想想那个感觉，就像有人掐着你的喉咙让你呼吸，你越用力吸，那个地方反而被吸得更紧。这就是猴麻痹最折磨狗的地方，它越是喘不上气，越用力吸气，那2片声带反而被吸得越紧，恶性的循环，越吸越堵。大型犬呢是要重点被观察的对象，尤其是拉布拉多、金毛、伯恩山、纽芬兰这些，而且年龄越大越容易出现这个麻烦。症状是什么呢？最典型的一个画面，狗本来好好的，走着走着或者突然间一兴奋，呼吸声就会变粗变响，然后呢它就会站在原地不敢动，张大嘴拼命的喘气。那种喘气声不是普通的那种哈哧哈哧哦，是带着一种低沉粗犷的嘶哑声。有的狗这个时候连叫的声音都变了，以前可能汪汪的叫，现在声音又哑又小。严重的时候，狗可能会喘到瘫在地上，舌头、嘴唇发白发紫。只要你的狗毛出现舌头、嘴唇发白发紫的现象，都别观察，都别想了，直接找大白，不要有任何的犹豫。还有一个很容易被忽略的细节，猴麻痹的狗吃东西、喝水很容易呛，因为声带它其实不只是管呼吸而已，还会管吞咽的时候盖住气管，防止那个食物掉进去。声带不好使了，这个保护机制就会失灵，吃东西啊、喝水啊，很容易掉进气管里面，引发吸入性的肺炎。很多老拉布拉多是因为反复的肺炎，最后才发现那个根源其实是在喉咙。那怎么判断是不是猴麻痹呢？说几个关键的点。第一，喘气声变粗变大，带着嘶哑声，跟正常的喘完全不一样。第二，运动或者兴奋之后喘得特别的厉害，而且恢复得特别的慢。第三呢，叫声变哑。第四，吃东西喝水都容易被呛到。这几个信号里面只要出现2个以上，就要认真考虑了。日常管理上呢，有几件事情，只要你做到位的话，就能够帮狗狗躲过很多次的危险。第一，天热别出门。高温高湿对猴麻痹的狗来说是双倍的考验，它们本来就吸不进气，热起来就会喘得更厉害，但越喘气道就会越堵。天气热的话呢，尽量改成早上、傍晚或者晚上遛狗。第二，别让狗太激动，兴奋会让呼吸的需求瞬间加倍。家里来客人，出门碰到别的狗，这些场景要管着，别让它太兴奋了。第三也是很重要的，体重必须控制。体重的影响其实不只是在猴麻痹，甚至是在心脏方面、胰腺方面，甚至是肾脏方面都有蛮大的影响。每胖1斤，脖子周围就会多1圈的脂肪，本来就窄的通道就会变得更窄了。第四，尽量把绳子都换成胸背带，项圈勒脖子，等于是在一个已经不好使的一个喉咙上再加一道压力，胸背带会把力转移到胸口，安全很多。猴麻痹是一个进行性的问题，就是会慢慢的加重。早期可能只是天热或者运动时呼吸声变粗，慢慢可能安静状态下也会出现症状。这个过程可能几个月甚至1-2年，每只狗都不一样。如果到了严重影响呼吸、反复晕的地步，那有一个手术其实是把一边的心带固定打开，让气道重新流通。但是这个手术的代价是吞咽的保护会受影响，吸入性肺炎的风险就会更高。需要权衡的东西其实还蛮多的，这些可以依据大白的判断和分析来指导你做选择。如果你家狗呼吸声开始变粗，叫声开始变哑，别只是觉得老了正常，老了不代表就该喘不上气，对吧？大家好，我是 Vivi， 我们下期见。